2025年4月5号凌晨，四川成都茶店子客运站外的天桥上出现了3条白底红字的横幅，上面写着：没有政治体制改革，就没有民主复兴。人民不需要一个权力不受制约的政党，中国不需要谁指明方向，民主才是方向。这一幕震撼人心，有人冒着极大的风险选择站出来，他不是第一个。3年前，2022年10月，北京四通桥，一名叫彭立发的普通人挂出写满反对集权诉求的横幅，高喊反对习近平的口号，点燃了中国民间对集权统治的不满与反抗。接着白纸运动爆发，无数中国年轻人举起空白纸张，用无声对抗审查。那是一场真实的人民觉醒，但也迅速被中共全面抹杀。参与者被捕、失联，声音几乎在一夜之间消失。这就是集权，他不怕声音大，他怕声音传得久、传得广、传得不着痕迹。于是我们开始了暴风雪行动。我们不喊口号，不组织聚众，只穿白衣，只静静地站着，用最安静、最日常的方式，让更多人觉醒而不觉察被谁带动。这就是暴风雪的力量，它无法被一夜清除，也不需要谁当英雄。它无声却不沉默，它看似渺小，却能摧毁整座谎言的高墙。暴风雪行动是白纸运动的延续，但更隐蔽、更持久，更适合长期在封锁下生长。现在我们需要你，只要你愿意穿上白色，就已经在行动。只要你愿意分享这段影片，你就是暴风雪的一部分。让我们一起为了自由，为了尊严，为了下一代，从一场暴风雪开始，彻底冻结谎言的帝国。